这是所有皮皮虾做法中最简单，但是鲜味保持最好的一种做法。关键是时间很短，几分钟就可以做好。看完视频，您一定会同意的。大家好，我是生活在海边的吉祥。4、5月份，渤海湾的皮皮虾是最肥的了。买回来的皮皮虾其实挺干净的，不用过度的清洗，我一般洗一遍，没有泥沙就可以了。调料也非常简单，就是几片姜，放入皮皮虾，然后稍微加入一点点盐，加入多半勺清水，盖上锅盖，开中大火5分钟就可以了。如果皮皮虾比较多，可以延长到7分钟。这样做出来的皮皮虾鲜味和水分保持得特别好，比蒸的效果要好多了。话不多说，咱们看看效果。这是公虾和母虾，也很好区分，公虾比母虾多2个小爪子。大家可以看，这样做出来的肉质非常的水嫩不干柴。这个时候皮皮虾的黄也是最结实最大个的了，吃到嘴里特别扎实，有满足感。我们再来看看公虾，我个人特别喜欢吃公虾，肉质有弹性，而且吃到嘴里特别鲜甜。趁着假期赶紧试试吧。